想了解世界，就关注局势很简单。巴基斯坦塔利班袭击中方施工人员的4个原因。2021年7月14号，一辆大巴车在巴基斯坦开伯尔普图什省的山间公路上出了事儿，事故造成13人死亡，好几十人受伤。13名遇难者里9个是我们中国人，他们是参与巴基斯坦达苏水电站建设的技术人员。大巴车出事后翻下山坡，摔的是支离破碎啊！巴基斯坦方面派人看了现场后说是交通事故，后来在车里检测到了爆炸残留物，才将这事儿定性为一起恐怖袭击事件。2天后，我国高调的派人到巴基斯坦参与调查这个案子。不到2个礼拜的时间，在7月28号那天，巴基斯坦官方宣布说逮捕了2名嫌疑人，属于是俩兄弟作案，他俩的籍贯和现居地都公布了，但是受谁指使，到底是图财还是害命，暂时没有弄清楚，估计弄清楚也用不了多久。在过去10年里，巴基斯坦爆发的针对我们国人或者华人的恐怖袭击事件有很多次。在大巴车遇袭之前的4月份，我国驻巴基斯坦大使及其随行人员住的酒店都遭到了袭击，武装分子相当猖狂。这些接二连三的袭击事件当然不是偶然事件。我国和巴基斯坦关系好，由于一带一路和中巴经济走廊的上马，大量的经济项目在巴基斯坦开工，上万技术工人在那边上班。可是巴基斯坦呢，是个安全形势很糟糕的国家，全国有50多个不听话干坏事的武装团体，其中最著名的是巴基斯坦塔利班，简称巴塔。该组织也是袭击大巴车的头号嫌疑人。从根儿上说呀，巴塔是美国人创造的。1979年，苏联发动了阿富汗战争，美国为了把苏联人困在那儿，就以巴基斯坦为基地开了培训班，免试招收学员，培养反抗苏联的游击队战士，包教包会，不收任何学杂费。10年后的1989年，苏联战败回国，那帮实战经验丰富的游击队员卸甲归田，并在10几年后成了巴塔的骨干分子。巴塔不是阿富汗塔利班的直属分支，它的诞生跟2001年美国发动的阿富汗反恐战争直接相关。没有错，又是美国人。那场战争美国离不了巴基斯坦政府的协助，因为他得通过巴基斯坦向阿富汗的美军基地送枪送炮。当时小布什开出了巴基斯坦政府无法拒绝的高价，双方开始合作反恐。阿富汗反恐战争在头几个月就把塔利班赶到了阿巴边境的3不管地区，随后美巴2国在这些地方合作收拾塔利班。问题在于96%的巴基斯坦人信伊斯兰教，他们对这些武装组织并不反感。塔利班跟当地人同吃同住，慢慢有了感情。一些部落就觉得巴基斯坦政府勾结美国打自己人，其中比较激进的那部分就走上了武装反抗的不归路，并在2007年竖起了巴基斯坦塔利班的大旗。巴塔为了刷存在感，为了破坏巴基斯坦政府的管理，坏事干了非常多呀。政府机构首当其冲是他们破坏的目标，学校、医院、加油站、公交站等民用设施他们也不放过，而且还经常使用自杀式袭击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把恐怖分子的标签牢牢贴在了额头上。这巴塔到底想干什么呢？2013年，巴基斯坦政府和塔利班举行过一场无疾而终的谈判。当时巴塔洋洋洒洒提出了15点诉求，最核心的内容有5个：在现有的法律里加入沙利亚法，把伊斯兰教搬上课堂，释放被关进去的巴塔俘虏和人质，美国的无人机停止轰炸，把部落的管辖权交给他们自己的部队。从以上5点诉求可以看出来，巴塔也有个建国梦。他们幻想着有一块地方，地上没有巴基斯坦的军警，天上没有美国人的飞机，他们可以烤馕、喝茶、谈笑风生，睡醒了出去干坏事，闯祸了来这里躲着。巴塔的这种要求从眼界上就跟阿富汗塔利班差远了。塔利班梦想是统治阿富汗，建立一个宗教国家，而且这个梦想现在都接近实现了。巴塔还在做他的恐怖分子。要是塔利班是注册商标，
那奥马尔生前就该把版权从巴塔那里收回。即使真弄个自治区，巴塔也没有那个管理能力，因为巴塔的组织结构很乱，好几十个武装派别都是以巴塔的名义在活动，没有某个人或者某个团队能把他们全部控制。为了地盘和利益，他们互相之间都会动手。还在2014年拜伊斯兰国为大哥，跟这个臭名昭著的恐怖组织一起炸过医院，这格局和品性注定永远转不了正，也上不了岸。那么巴塔为什么要袭击在巴基斯坦的中国人呢？核心原因有4个。第一个原因是连累，巴塔最大的威胁来自巴基斯坦政府，政府军是他们的头号敌人，而我国跟巴基斯坦是全天候战略伙伴关系。无论巴基斯坦的总统是个书生还是武夫，全部认可并推动这种关系。根据敌人的朋友也是敌人的理论，我们就受连累，被巴塔敌视了。第二个原因是害怕，在中巴两国的经济合作中创造了大量的工作机会，很多巴基斯坦人挣到了钱，这比加入巴塔卖命有吸引力多了。以后中巴经济合作如果全部成了，会有更多的工作机会，而且巴基斯坦政府也会比现在更富，就能招更多兵，买更多武器，届时巴塔就离死不远了。所以他们要提前破坏这些经济合作。第三个原因是误解，在美国及其盟友角度清奇的报道下，我国棉花产区的群众过着水深火热的生活，而巴基斯坦的媒体过度自由，甚至受西方势力的控制，在这方面添油加醋，以至于巴塔觉得我国棉花产区的人过得连他们都不如，产生了解救他们于水火之中的可笑想法，为此无差别的攻击在巴基斯坦的中国人，迫使我国改变相应的民族政策。第4个原因是唆使，恐怖组织最怕的是没钱，为了赚钱，巴塔左手霸占矿区，右手转运阿富汗的毒品，还在控制区收点核捐杂税，这些收入可以确保他们不消失，并采购一些二手装备。可是一旦有金主爸爸投资他们，比如美国或者印度那他们就能把以前用来赚钱的精力全花在干坏事，变成职业恐怖分子。对我们来说第4个原因才是最难搞最麻烦的。在2016年印度独立70周年的讲话上，印度总理莫迪插播了这么一段话：我要感谢一些人，他们来自秘鲁支省、吉尔吉特和巴控克什米尔其他地区，因为他们在不久前由衷地向我表达了谢意。这些地方都是巴基斯坦的国土，那里恐怖主义泛滥，而且还有中巴合作的项目。那里有些人在感谢莫迪，莫迪到底做了什么呢？他这话又是说给谁听的呢？再过1个月，美国就会彻底离开阿富汗，美国成了继英国、苏联之后第3个品尝过阿富汗泥潭味道的大国。如今我国是他最大的竞争对手，如果美国想让我们也尝尝泥潭的滋味，他有可能会支持巴塔给他们金钱、武器和承诺，让他们主动破坏中巴经济合作，在巴基斯坦给我们制造一个泥潭。这虽然是个猜想，但是很符合白宫政客们的国家战略。值得欣慰的是，就在28号袭击大巴车的嫌疑人被逮住当天，阿富汗塔利班的一帮重要人员来访，跟王部长举行了建设性的交流。交流中，他们保证会跟恐怖主义划清界限。塔利班之后面临着阿富汗的战后重建和国际上对他的认可与支持，他们不能选择交手了20年的美国和欧洲，也不能选择实力和口碑都不好的俄罗斯，所以只能选择我国。于是在中巴合作的安全问题上，站在我们这边的是巴基斯坦政府和阿富汗塔利班，而我们面对的直接对手是以巴塔为主的巴基斯坦武装势力。潜在的更大威胁来自美国和印度，或许还有乐意为他们摇旗呐喊的其他盟友。我们需要通过外交手段去化解美国和印度对巴塔的暗中唆使。介于中印和中美目前以及未来的长期竞争现实，外交途径希望渺茫，而且过程漫长。所以我们只能加大对巴基斯坦政府的反恐投入，甚至派出我们的反恐队伍过去跟巴基斯坦合作，保护中巴经济项目的顺利推进，体现了一带一路的决心。对外用兵的好处是展示我们的军事实力，增加我们的反恐实战经验，震慑那些不怀好意的势力和国家。但是坏处也很明显，欧美会抓住机会铺天盖地的攻击和诋毁，
以及想方设法让我们陷在巴基斯坦反恐的泥潭里。巴基斯坦目前暂时平静，但是将来可能是继叙利亚和阿富汗之后的下一个热点地区，而我国也会不可避免地出现在那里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咱们就聊到这儿，欢迎针对本期节目的任何评论和分享关注局势君，让我们一起进步。